二手书都是半价以下，甚至有三分之一的价格。书况好，然后进书的速度也快。哎，这边有一种挖宝的感觉，你会觉得好像你会挖到，不经意的你会挖到宝这样子。哎，在台湾大学和台湾师范大学之间，温州街、罗斯福路、汀州路和新生南路围成了一个叫做温罗汀的街区。这里有着密度极高的书店群，经过多年的发展，也形成了独特的旧书店文化。近日，记者走访温罗汀街区，试图了解这里的二手书店究竟有什么吸引人的地方。关键词：新意。推开二手书店雅伯克的玻璃门，一时间会怀疑这家书店是否销售的是旧书，因为展柜上的每本书都经过专业的消毒清洗，甚至被精心包上了塑料薄膜，想要翻阅需请工作人员帮忙拆开。因为不亚于新书的品相，有顾客甚至会等到二手书店上新再购买。是因为我觉得雅伯克的书它保存的算是良好的，然后整理的也干净，所以会选择来这边。除了给书本换上新装，书店形式也有了创新。近日，温罗汀书圈第一家无人书店也悄然开启。这间位于辛亥路的无人书店不仅没有店主，连店名也没有，只挂上一个自助书服务的英文招牌。接近100平米的店面摆了10000种二手书，书价多为50-100元新台币。读者凭良心将书本费投进灰色的投币箱即可。店内还有书桌、冷气、洗手间，还摆放数张板凳，宛如一个社区图书馆。我就发现说，哎，这里面的书，哎，就是还蛮丰富的，而且它的方式还蛮特别的，就它是一个无人书店，它就是可以让你非常的自由的在这边选择你想要的书。关键词：独特。尽管在这片区域里聚集了多家二手书店，但你会发现它们相同却又不同。如雅舍一类，店面小巧，但书品繁多，这里会是个淘书的好去处。以雅伯克、茉莉、胡斯为代表的二手书店，店面整洁，书况良好，在这儿能以二手书的价格感受到新书的氛围。旧香居、杜行一类的旧书店则收藏了许多古迹，包括名人书信、相片等。每间书店也会定期举办特色活动，如雅伯克根据暑期特点设计了童书促销活动，旧香居依据书店的收藏定期策划主题展览，并请相关专家学者进行主题演讲，将书店办成了一个小型展览馆。因为既具有统一性，也有着自己的独特性，温罗汀的旧书店在这里达到了共生。就是当所有的同类型的书店集中在这里之后，反而会吸引更多的观光客，然后来这附近，因为他们可以不只逛一家书店，就是可以接连逛，因为其实每间书店有自己的特色，所以他们会很习惯性的来这边，然后兜兜转转这附近的每一间书店。关键词：危机。随着信息电子化和时间碎片化带来的冲击，二手实体书店不可避免地面临挑战。一般我身边的人其实那么爱读书的大概也还不多了，因为现在人都比较习惯使用那个手机啊，那些资讯比较少，像我这个比较少，我自己的亲人大概就我比较多吧。在一些二手书店内，你会看到多处张贴着促销打折的海报。工作多年的店员也表示，近些年经营二手书店会比之前艰难。可能跟以前比，我们可能要花比较多的时间去办一些活动来吸引客人，以前的客人可能会有每天逛书店的习惯，那现在可能真的有太多的选择了，所以我们比起以前可能会要更用力的宣传。与温罗汀街区相距不远的重庆南路书店街，曾经是老台北人购书逛街的首选地，如今却已荣光不再。不知面对出版业的危机，温罗汀书圈的二手书店能否凭借特色经营继续宾客如云。更多精彩尽在中国新闻网客户端。